据统计，从2018年10月份到2020年年末，这伙人收购黄鼠狼以及皮毛数量高达12000张，他们收购的价格在10元到50元不等，然后以每张60元的价格倒卖给皮草加工厂。除了毛皮，他们还会把肉卖给餐馆。黄鼠狼属于国家3有保护动物，属于对人类有益的动物。一只黄鼠狼一天能抓6到10只老鼠，它们的寿命在10到20年，也就是说，有黄鼠狼的存在，农作物以及山林才不会遭到老鼠的侵害，甚至还帮人类阻止了鼠疫的传播。自然界里的动植物都是一环扣一环，包括人类在内，都是相互依存的。再把一些种类的动物捕杀殆尽，很快就会遭到自然的反噬。鉴于经验教训，我国才对许多当地有益的动物进行了适当的保护，并且对王某等人提出的赔偿也都是有法可依的。根据陆生野生动物基准价值标准目录，幼科动物的价值就是800元一只。下面这俩人下场可就更惨了，只因贪嘴上山挖菌子吃，结果把自己挖进了警察局。